2026年6月15日，上海迪士尼10周年盛典，刘宇宁一身钻石镶嵌西装亮相，天空飘着细雨，灯光交织洒落，舞台上的画面被网友精准概括为一句话：迪士尼王子重返家园。这个评价能火速出圈，不是靠营销号硬推，而是5年前埋下的种子，在5年后发了芽。5年前的上海迪士尼5周年，刘宇宁唱了主题曲《奇妙的惊喜》。那首歌后来成了乐园的原歌，花车巡游放它，快闪表演用它，各种庆典仪式离不开它。日复一日，无数游客在乐园里被这段旋律包围过，它从一首简单的纪念曲长成了无数人回忆的一部分。5年后，10周年庆典，刘宇宁再次受邀登台，携手宋雨琦献唱全新主题曲《奇妙在身边》。2首歌，同一个声音，横跨5年。在娱乐圈，品牌活动和艺人之间的合作大多是一次性的，活动结束各奔东西，下次再见未必是哪一年。但刘宇宁和迪士尼的缘分没有断，5周年他在，10周年他依然如约而至。这份持续5年的陪伴，才是王子回家4个字最动人的底子。更要紧的是他的唯一性。据公开信息，在所有艺人中，刘宇宁是唯一一位先后2次演唱上海迪士尼周年主题曲的歌手。5周年唱了，10周年也唱了。这个标签干净利落，普通人一听就懂，原来是他，怎么又是他，怎么老是同一个人？这种疑问本身就是最好的传播钩子。活动当天，刘宇宁的红毯造型被反复截图，不对称领巾衬衫、镶钻西装外套、金属框眼镜，整套穿搭精致但不浮夸。1.9米的身高把剪裁撑得舒展大方，站在迪士尼的梦幻布景里，确实像从童话里走出来的人。但真正让现场炸开的是他在红毯环节的直接清唱。绝大多数艺人的红毯流程是固定的，走过来，站定，挥手，说2句客套话，离开。刘宇宁没按套路走，直接站在麦克风前清唱了一段《奇妙在身边》。户外环境嘈杂，游客喧闹，风声雨声交织，最考验歌手的真功夫。他的嗓音辨识度极高，一开口就把现场镇住了。清唱开了个好头，真正的重头戏在后面。庆典当天大雨倾盆，户外演出遇到这种天气，妆发会花，衣服会湿，舞台会滑，艺人状态极易受影响。但刘宇宁全程真唱，先后献唱了《奇妙在身边》和5周年的《奇妙的惊喜》。2首曲子接连响起，第一首是新的期待，第2首是旧的回忆。当5年前的旋律在大雨中再次被唱响，现场和屏幕前的观众一起被拽回了那个5年前的童话世界。有网友说得好，这不是演出，这是时光机的开关，大雨没有扫兴，反而成了氛围组。舞台灯光打在细密的雨丝上，折射出柔光，歌手站在雨里一遍遍唱着快乐的歌，台下观众跟着合唱，画面自带故事感和电影质感。细心的网友还注意到一个细节，当天刘宇宁换了一套花栗鼠主题服饰登台，和5年前活动时的风格高度相似。一套衣服把5年前和此时此刻串联了起来。他什么都没多说，但所有人都懂了。他和迪士尼经典角色奇奇蒂蒂的互动也为整场活动添了不少亮点。2个小家伙争着牵他的手，他干脆左手牵一个，右手牵一个，画面又暖又好笑。奇奇蒂蒂跳手势舞时，他还即兴配合着旋律轻声伴唱，整个人松弛自然，没有端着明星架子，也没有刻意扮可爱，就是很舒服的和这些卡通角色玩在一起。在迪士尼的场子里，这一点尤其重要，这里不需要高冷，不需要端着，需要的是相信童话，享受当下。刘宇宁恰好踩准了这个调性。这场活动能在网上大面积刷屏，逻辑其实挺清楚的，身份独一无二。5周年和10周年主题曲都由他演唱，这是硬通货，谁也没法复制，时间跨度自带情绪价值。5年在娱乐圈足够发生太多改变，他还能站在同一个舞台，说明合作是真的有厚度，不是表面功夫。突如其来的大雨给舞台加了故事滤镜，如果当天晴空万里，一切顺利，精彩归精彩，但少了记忆点，
反倒是这场雨让全程真唱变成了值得一提的事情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它和迪士尼的关联早就在路人脑子里扎了根。奇妙的惊喜在乐园里循环播放了5年，无数普通游客听过、哼过、记住过这首歌。当10周年它再次出现，很多路人内心反应是原来一直都是它。这种由时间积累下来的认可，比任何热搜都扎实。当然，外形条件也确实是加分项。1.9米的身高，宽肩窄腰的倒三角身材，当天那套镶钻西装搭配金属框眼镜，站在雨中舞台灯光下的画面，确实撑得起王子这2个字的视觉分量。网友调侃他看着像20几岁，本质上是在夸状态。3、6岁的人还能在大型户外舞台上又唱又跳，全程真唱，临场反应灵活，情绪饱满地带动全场氛围。这份职业素养和身体管理本身就值得肯定。从5周年到10周年，从奇妙的惊喜到奇妙在身边，2首歌并排放在一起时，整件事的叙事就完整了。前一首唤醒旧日回忆，后一首续写全新篇章。这不是一场简单的商业活动，是艺人和主题乐园之间一次难得的双向奔赴。业内常说高质量营业，刘宇宁这次给出了一个完整的示范，有独家身份的硬实力背书，有过硬唱功撑住恶劣天气的现场考验，有时间沉淀带来的情绪共鸣，还有自然不刻意的互动细节拉近和观众的距离。所有元素叠加在一起，才有了全网那句刷屏的感慨：刘宇宁，这位迪士尼的童话王子终于回家了。说到底，迪士尼王子回家这个标签不是凭空捏的。5年前的奇妙的惊喜写了开篇，5年间无数次乐园里的播放和陪伴攒了底气，10周年雨夜舞台把情绪推到最高处，整个故事线完整的像是提前写好的剧本。而他最难得的地方在于，从来没有刻意去演这个王子，他只是站在舞台上好好唱歌，和卡通角色自在的玩，在大雨里坚持真唱完成演出，然后被大家看见了。这场时隔5年的回归之旅，他唱得稳，唱得真，唱得体面。从5周年到10周年，他唱的不是2首歌，而是一段跨越5年的双向陪伴。在这个追求短平快流量的时代，能用5年时间慢慢铺一条故事线，最后在一个雨夜里完成回响，本身就是件挺浪漫的事。